家好，我是罗宾大叔。今天是2018年4月17日，我们的闲侃赴美生子呢又到了新的一期。那这段时间呢，有一个消息是十分劲爆的，就是有一个叫叉叉药酒的事情吸引了大家非常多的注意力。那以此事件作为一个引子吧，有非常多的网友和会员呢也来咨询罗宾大叔，就是要入境美国的时候，不管是赴美生子还是去美国旅游或者观光的时候呢，想要带一些这个吃的东西，或者想要带一些中成药或者药物或者医疗器械，就比如说测量血糖的、测量血压的一些随身的器械入境美国，不知道是不是可以。就比如说吃的东西，像什么阿胶啊、大枣啊、燕窝啊，还有药品的话，有一些消炎药啊、这个感冒药啊，这些东西它能不能带进美国，会不会被这个海关没收，或者甚至严重一点，有没有可能被海关质疑，或者把我因为带了这些违禁的东西而把我给遣返了。都一直都有网友来这样的咨询，那今天就借着这个由头，罗宾来讲解一下这个具体的情况。那关于带随身携带这个药物和医疗器械进入美国，包括食物、包括补剂、包括这个处方药和非处方药进入美国呢，在美国海关和边境保护局，就我们所称的 CBP 的官网上，它是有明确规定的，它是要求依据 FDA 的规定为准。那 FDA 是一个什么机构呢？ FDA 的全称是美国食品药品监督管理局， US Food and Drug Administration， 它是美国一个联邦机构，就是专门管理这个在美国的以及进口的所有的处方药和非处方药，以及补剂，以及这个食品，以及医疗器械，及其他相关的一些这个和食品以及药物相关的一些东西。所以说它的权力啊还是非常大的。就比如说我们像看美剧的时候，比如说生化危机刚刚爆发的时候，丧尸危机刚刚爆发的时候，那前期他们怀疑可能是这个病毒入侵或者瘟疫感染，这个时候呢FDA 的人就会疯狂登场了，然后他们往往会穿着那种像航天服一样的隔离服，这个严整整装待发到这个现场去调查。还有比如说像这种看过 X 档案里面也会有很多 FDA 的登场，还有像那个有一个美剧叫《血族》，里面的男主角也是 FDA 的。FDA 呢，它在某种方面来说，可以说是权力是非常大的。就哪个新药想要上市，比如说抗艾滋啊、抗病毒啊、抗流感，想要上市，一定要通过 FDA 的这个审核。还包括这个其他的一些药品啊，就比如说你的药想要在美国境内销售的话，那一定要通过 FDA 的审核，否则你是不可以进口到美国的，一旦被发现那是要罚天价的这个罚款。那他还对这个食品他会也有这个监管的权利，他全称是食品药品监管局嘛，就和中国国内的食品药品监督局差不多，但是他是有这个执法机构的，就是说他有一些这个强力机构可以帮他来进行执法，所以说权力很大。那 FDA 对于我们带入美国带入境的这个食品和这个和药品它有什么样的规定呢？那罗宾特意去翻了一下 FDA 的官网不好意思啊， OK， FDA 的官网呢，它是规定原则上不允许从美国国外购买处方药入境，只有在美国能合法开具的处方药才能被进口用作个人用途。那什么意思呢？就是说如果在美国的国内医生不能给你开这种药的话，就是它不作为美国国内合法的处方药，那你也不能把它从国外带到美国来，否则就是这个违法的。那当然它还包括一些毒品了，包括海洛因啊、可卡因啊、大麻啊，还有那些致幻剂啊、什么安眠药啊、兴奋剂啊、抗抑郁剂啊、抗癫痫药啊，这些全都是不准带入美国的。那当然这个像在美国待的时间比较久的一些老华人呢，可能觉得这个不以为然，哎，那我的亲戚从这个中国给我带了很多这种抗菌素啊、消炎药过来也没有什么嘛。那这里只能说是你的运气比较好，就是说你没有被他查出来而已那如果查出来呢，有可能就是罚的
比较厉害了，或者说他对于这个没有查得特别严，CBP 没有严格按照这个FDA 的要求来进行操作。好，那药品嘛，它包括是处方药和非处方药。FDA 对于处方药的规定还是非常严格的。那对于非处方药，它是不是可以网开一面呢？其实也是不可以的。那这里罗宾就来大致的举一些例子啊，就是有一些成分，就是在药物当中成分，包括处方药和非处方药，它含有这个潜在的成瘾性或者麻醉剂的成分，它也是不允许带进这个美国的。那这当中还包括了我们非常熟悉的很多的药品啊，就举例来说，这个什么柴联口服液啊，什么追风膏啊，复方川贝止咳糖浆啊，什么感冒胶囊啊，极致糖浆啊。还有那些什么跌打类，什么跌打万花油啊，风湿关节炎片啊，什么骨刺胶囊啊，什么胃尔康片啊，还有什么吗啡类的肠胃宁啊，咳喘宁啊，咳嗽停啊，小儿止泻灵啊这些的。还有一点非常重要的，就是含有动物成分的这个中成药。那就我们比较熟悉的就有阿胶，阿胶就是那个驴皮做的嘛，它也是不允许带入的。其他的呢，还有什么？还有什么蝎子啊、蜈蚣啊、蟾蜍啊，就我们这种中成药常用到的一些药材，还有虎骨啊、蛇胆呐、啊，这个鹿茸啊、麝香啊、牛角啊、犀牛角啊，什么牛黄啊，都是不可以带的。所以说，碰到像这种中成药，你因为很难知道它当中成分里到底有没有这个动物的成分，所以罗宾在这边的建议呢，就是中成药你就不要带了。因为这个，万一被发现，轻则就让你扔掉，重则说不定还要追责。他万一觉得里面的成分是属于这种比较严重的违禁药物，那到时候还会让你这个吃不了兜着走啊。OK，那针对处方药，如果是一定要带入境，比如说这个病人他是长期的一个慢性病，比如说是高血压、糖尿病啊，或者说是其他的冠心病啊，他一定要长期服药，这个随身携带的呢，那你就一定要带好这个完整的处方，医生开具的处方，然后最好再给这个处方做一个翻译，然后再做一个公证，然后带好这个药品完整的这个包装和它完整的说明书。这样呢，你在入境的时候，万一被这个 CBP 官员问起，你可以提交这些东西，告知这个是因为医生开给我的一个处方药，然后也有它的成分明细，然后也有它的处方的翻译，这个是我一定要吃的，如果不吃会对我的生命产生影响或者负面的影响，这样一般情况是会放你入境的。那对于那个非处方药，就比如举个例子啊，像那种什么维生素啊、什么善存片呐、还有什么补剂啊这些东西呢，也建议不要带，因为你也不知道这个东西到底是不是敏感类的。那万一带了被查出来，总归是件不太好的事情嘛。另外一点呢，就是说，其实，在洛杉矶这边啊，这种各种各样的补剂，像什么深海鱼油啊、维生素胶囊啊，非常非常的全，只有你想不到，没有你买不到。就像我们其实去美国这边，国内也有很多这个亲戚朋友也会要求带一些这些这个维生素剂啊，这些补剂回中国。其实，在美国这边呢，它是既便宜，这个质量又好，所以完全没有必要随身携带。那说完这些呢，还有的就是这个医疗器械了，就比如说测这个血糖的这种随身的血糖仪。你如果一定要带的话，也和这个处方药一样，带好完整的处方，然后最好呢是医生写一个说明，说这个东西对于这个患者有必不可少的作用，必须要随身携带进行测量，然后还要这个数量要合理啊。就比如说你一个人入境，你不能带10台血糖仪，你比如说带1台，那问题不大。然后还要提供这个医疗器械的说明书，最好是翻译一下的，这样呢，那个入境的时候才能万无一失，以免被这些东西所拖累。那总结一下呢，就是这样，就是说，你带药品，带这个食品入境啊，食品忘了说了，你就尽量不要带，因为这个美国它对于你这些带入境的食品也是会检查的，就比如说那个肉类的，含肉的，就比如说你如果带点月饼，含肉的，或者说是含那个蛋黄的，它都是不让你带的。然后，如果是没有密封好的这种肉制品，还有这种水果啊、蔬菜啊这种鲜的东西，也是不能带的。所以说，你说不定他什么东西就不让你带。罗宾这个第一次去美国的时候也是不知道，就是过海关的时候是带了点橘子，
然后也被人家拦下，那没办法了，就只当场吃掉了。如果不能吃掉的话，那只能扔掉。所以说，为了避免这些麻烦，你因为如果被他发现你带了这些不允许带的食品或者药品，他会要到你旁边，把你箱子全部打开，然后一样一样的去检查，然后问你一大堆问题，搞不好呢还把你送进小黑屋进行进一步的问询，所以没有任何必要，而且还会浪费你很多的时间。所以说总结一下，就是进入美国呢，就是为了避免麻烦，你尽量能少带就少带，一定要带的这个药品。带好处方，带好这个医生的说明，医疗器械也是一样，带好处方，带好这个说明书，带好包装。那其他的像中成药、非处方药和那个食品，就尽量都不要带了。那你进到了美国以后，那无论你是想买燕窝，你是想买这个其他的一些这个补品，完全可以在洛杉矶当地的华人超市去把它全部一次性的买全，然后那些补剂啊、维生素啊、善存片啊，这个美国的药店里也有非常的多，你想买多少都行。好，那今天就简要介绍了一下，入境美国你携带食品、携带药品的一些注意事项。那如果对这个还有其他问题，或者对赴美生子或者美国签证比较有兴趣的朋友呢，欢迎来联系罗宾。罗宾的联系方式呢，在屏幕的左上角和左下角。收听罗宾这音频节目的听众朋友们呢，可以加罗宾的微信，罗宾的微信号呢是82747970，82747970。罗宾呢可以为大家提供赴美生子诚实签的代办服务，以及美国签证的代办服务，以及入境美国的入境辅导服务，以及其他相关的服务。那如果对于这个赴美生子或者对于美国签证有一些个性化的需求呢，罗宾也可以提供这个个性化的电话咨询辅导，价格呢是10分钟100元，欢迎大家联系罗宾。那罗宾还有另外一档节目呢，是关于日本的，叫《闲侃日本》，是以一个资深日本自由行玩家的身份来这个闲侃一下日本的风土人情、自然景观，以及最近一些事件的看法，以及最新的一些关于日本的消息。欢迎大家订阅收听罗宾的音频节目呢，是在喜马拉雅和蜻蜓 FM 上面都有上传，欢迎大家订阅收听。好了，那今天的节目呢，就先到这里，我们下期再聊。